这可不能让我姐看见。哎，这样看不见。姐夫，你是不是过来了？哪个小姑娘给你钱了？我真的告诉你。哎，别，姐夫，这里拿着。这事千万别告诉姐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不找我，这就是咱俩之间的小秘密了啊。姐夫，我说你大清早是不是有病啊？哎，姐夫，姐夫，哎，真的对不起。姐夫，给你看看。哎呦我的妈！他弄的不是好啊，姐夫，你喝多了又耍酒疯。他这次又是妹妹接的小花。你，哎呀弟，谈恋爱了，哪小姑娘给你亲的？哎姐，你别问了，我怕你生气。哎呀，姐挺高兴来不及，怎么能生气？这就是咱俩之间的小秘密了啊！哎，不是，姐夫，你别说了，你喝多了，不怪你。不是我。哎呀，人生。给你家给我买件衣服，顺便给我买万华吧。你这钱也不够。你给我买的衣服呢？就在那儿呢。哎呦我的妈！那消气，姐夫，我给你买华子了。骗谁呢？你这点钱买菜都不够。这样的姐夫。姐夫，姐夫，都是美艳。自演。哎呀，人生。我给你看好东西，这个是消气服，不管我姐有多生气，现在她都能为我消气。哎，不信是吧？我试给你看，走。姐，你见过孔雀喷水吗？看着啊，孔雀。哇！哎呦我的妈！喷水。疯子，我够了吧你？小气儿。哇，姐夫，这还没扔呢，试一下，等一会儿再给我的。嗯。姐夫，嗯。有病吧？你不是在等下雨吗？我说的是给你姐在网易帅走之巅上这场雨啊！这么多水滴，光下雨不够呀，要不再劈个雷？你姐生气了咋？有福你怕啥？行，那我再劈个雷。啊！你们俩给我消气！好啊，你们今天爱看我就算了，你还敢吵我呢？好了没有姐夫，我姐在妈家等急了都。别以为我不知道。让姐夫在丈母娘家再一次体验社会性尴尬。姐夫，有病吧？姐夫，你在干你身上。哦吼！拿去整整我姐。没事，姐夫，你毛巾擦一下就没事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姐夫，你之前不是给我姐和我妈准备衣服吗？啊，哎，对呀，妈，买新衣服了，我先走了。只是因为在人群中的他。姐夫，你真是个大孝子。哎呀，我说。今天姐姐不在家。快跑，姐夫！快跑，快跑！地震了？没有，上网去做。大姐，你别开门！这是你家姐夫。
我现在打电话让我姐回来做什么？我告诉你，要不是他跟姐的面子，办事打的。姐夫，我那有个刺激的小视频，你要不要看？有刺激，要多刺激有多刺激。我告诉你，要不是你的面子，我姐的事打出来。我告诉你，要不是你的面子，我姐的事打出来。我告诉你，要不是。姐夫，你什么意思？从我姐个悲剧。老婆 ，I love you。姐夫，生日快乐！包盖儿有惊喜，啥呀？惊喜！天天的黑不是黑，不是。小兄弟们，武汉给你做了烤全羊，在哪儿啊？在这儿。姐夫，我真给你准备礼物了。你要不喜欢，给我姐也行。滚！给他个屁！过山林蛋糕都没给我买，我送给我妹我。老婆，你看看，这干的是人事吗？啊！我姐夫，你太过分了，看给我截图了。他这次又是没能救的上花啊。下手轻点，一会儿还得去妈家吃饭呢。让姐夫在这么年纪爱体验是会心尴尬。我也才跑几场。妈，你的衣服有点旧了哈。给眼看。姐夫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妈给你做饭，你还点外卖？外卖送错了。东边不亮西边亮。让孙子拿了外卖。再进餐厅，我才有啥？这个是高粱肠，秋儿他那还能拉丝。小兔子，姐，说你干嘛？哎，弟，你过来，看这什么？你过来，看啥？嗯，带只狗。你，俺们去年的，俺们年年的，俺们给，烦死了。我让你招呼。
let's start some rumors. Rumors. No, I don't. 这是干嘛呢？做飞机。哎，别我不知道是你干。马八位。哎呦我的妈！嗯。嘘，老婆。爷，一天能不能懂点事？你看。姐夫，你太过分了，太过节目了。Yeah, we the word up on the street. They talk, talk, talk about you and me. Let's start some rumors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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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t me good. 行了，老婆，别生气了啊。哎，姐夫，你玩不玩了？哎呀，我说。Yeah, we the word up on the street. They talk, talk, talk about you and me. Let's talk some rumors. 我还给你准备个广播球。两极反转。姐夫，你太过分了，这玩什么鬼嘛？他这次可是没能说得上。别动手，拿这钱去买，不怕买不到你喜欢的。好啊，姐夫，你现在我姐都敢骗。哎呀，我说，哎，不能给爸倒杯水，加倍。告诉你，今天不能把你吃打出来。你过来。我是你爹。嗯。你再给我说一遍。超级加倍。They saw me sneaking out of the last night. 3 a.m. to catch a flight. Got me driving through your hood. 这手机也太不结实了，轻轻用一摔就碎了。两极反转。这手机也太不结实了，轻轻用一摔就碎了。哎，姐夫，你什么意思？把我姐手机弄碎了，这么开心？他这次又是没能接得上。别动手，姐，要不先把你修一下。修好了，姐。啊？这怎么有个？我是你爹。你再给我说一遍。好啊，姐夫，你现在我爸都敢骂。哎呀，我说。姐夫，你太过分了，太过节目了。造孽！小家伙来着，哈哈哈哈哈。Yeah, we the word up on the street. They talk, talk, talk back. 你给我做了四菜一汤。姐夫，你要不喜欢的话，我给你做了煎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在玩我？哎呀，我姐最近减肥，大家都要吃素啊。姐，姐，你不说你减肥吗？我给你准备了王包文麦片。要吃奶茶味儿麦片，我也要吃，我也要吃。姐夫，家里正值夜呢。住姐夫，不就没给你吃奶茶味儿麦片吗？至于吗？那说啥呢？姐，你看看他。我们的感情出了一些问题，我要搞清楚问题出在哪里。我就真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宋金莲。哎呀，我说。